密接个有个新的单元，叫做摇滚年代。我希望利用这个机会，介绍过去50-60年来，每一年在摇滚的专辑与作品歌曲当中，在一年度为大家做一个推荐。那我选择了1966年开始，那有几个原因。第一个是摇滚乐自从1955年诞生之后，经过了11年的成长。那再加上1964年 The Beatles 带领的英国乐团入侵了美国市场，那成就一个全球化的一个新的摇滚世代。那到了第二年1966年 Beatles 也潜心于音乐的开发与录音的一个实验，那蓄起了长头发。那从那个长头发开始，也就是 Beatles 进入迷幻时代了。那我们也可以说，1966年正是一个迷幻开启的年代。当然，事实上，迷幻音乐发展的可能更早于民谣摇滚的期间了。那我们今天介绍1966年的代表歌曲，我选择的是 The Rolling Stones 的 Paint It Black。1966年，也就是越战20年当中达到了中期了。所以 Paint It Black 这首歌，除了是 Rolling Stones 的原始吉他手 Brian Jones 运用西塔琴的一种弹奏的模式之外，也被誉为是一种反战的歌曲。那当然，你在越战电影当中也经常会听到这种节奏轻快的 Rolling Stone 的代表曲了。那当时 Rolling Stone 66年的专辑作品叫做 Aftermath。那这张经典的作品，其他还有知名的单曲，包括 Under My Thumb、Lady Jane、Mother's Little Helper。那我们第二个推荐的是 Animals。那 Animals 在1966年有一张 Animalism 的专辑，里面有一首很特别的，由 Frank Zappa 创作，同时弹奏贝斯的，叫做 All Night Long。那我们第三张要推荐的是 Beach Boys 的 Pet Sounds。这张唱片被誉为美国最早实验概念式创作的重要作品，它在历年的滚石杂志都选为史上第2好的专辑。那 Pet Sounds 的单曲就蛮多的了，包括知名的 Wouldn't It Be Nice、God Only Knows 及Stop Johnny B。 专辑的部分 The Beatles 的名作就是 Revolver 了。那我们把 Revolver 可以视为当年最具代表性的专辑唱片之一，里面有名的歌也非常的多。如果你是一个 Beatles 迷的话，那 Revolver 左轮手枪是你一张不能错过的经典迷幻专辑。你看这个封面，就是非常值得收藏的一张，包括是黑胶了。那里面有名的歌包括了 Taxman、Enelo Ridge、Love You Too、Here、There and Everywhere、Paul McCartney 的 Got to Get You Into My Life， 还有非常重要的 John Lennon 的创作曲 Tomorrow Never Knows。 那这首歌是一个意境高，而且算是个早期迷幻新摇滚的一种代表曲了。那第5章介绍的是 Bob Dylan 在1966年的重要专辑叫做 Brown on Brown。 那里面有了迷幻的代表曲，包括 Rainy Day Woman、12 and 39，及比较轻快的 I Want You、Just Like a Woman 以及 Legends of Johanna。 那在1966年这个迷幻与民谣兴盛的时期，当然 Bob Dylan 是美国很重要的创作代表人物了。那另外一个是受他影响而成为反战迷幻重要的团体 The Byrds， 他们的专辑 Fifth Dimension， 除了同名标题曲之外，它还有重要的 A Miles High， 也是一首
民谣迷幻代表歌了， Mr. Spaceman。那第7张要推荐的，我们再回到英国，是一个 Heavy Blues 的重要作品，由奶油合唱团 Queen 发行的首作，叫做 Fresh Cream， 里面有一首很知名的歌，叫做 I Feel Free。那没有听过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这个 Eric Clapton 在66年组成的 Heavy Blues 团体奶油合唱团。那我们再回到美国，66年重要的一张唱片 The Mamas and the Papas 的 If You Can Believe Your Eyes and Ears， 也是他们的首作，里面有3大重要的名曲，包括了 California Dreaming、Monday Monday、I Call Your Name， 这也是一张重要的代表作品了。接下来的还有 Paul Butterfield Blues Band， 来自美国的 East West 专辑，那它是一个蓝调摇滚迷幻团体了。另外，在迷幻时期有一个重要的 Garage Psychedelic 的作品，就是我们熟知的13楼电梯，而 13 Floor Elevators。那这张的封面以及专辑都会成为1966年迷幻唱片 Garage Psychedelic 的一个代表作品了。第11个推荐的是 Tim Buckley， 一个民谣歌者，他的同名首作也叫做 Tim Buckley。那我们特别推荐一首在66年的黑人音乐的作品，由 Funk 教父 James Brown 的 It's a Man's World。那提供您在聆听1966年的作品当中，除了歌曲、除了专辑之外，有一个多样的选择。那我们简要的介绍摇滚年代1966，那我们陆续在每个年代针对当时重要的专辑、歌曲、代表作以及特别的地方，在这边为大家介绍。谢谢你。